碗饭哪个了？这不是，那这是泡哦，这要是泡饭就熟了，吃咋饭嘞？那一会儿等我吃了。我吃了一会儿抓这烤。哦，行了。今咋了？背咋了？不需要饱了，喝了啊。咋子？哦，有个反面。有啥还有反面啥呢？不是个前方吗？做好了。有葱。我开这面，开过这汤里头泡的，不腻，挺净的。用面嘛做这些汤，黏微微的，这就挂。泡软了，有溜溜的。不能面厚，这个面质量挺好。俺们不来，哎呀，我们那会儿水土都吃面，哪个咱那个是背水煮面，哪有点往冲。越吃越香。都是灰做的。